哎，老师，听说你还有出多款的益智游戏？哦，是啊，是啊。那你可以帮我们介绍吗？我很想知道有哪一些。这一款的话就是。我名称的话叫做左右脑动一动，因为其实我们的脑袋啊都没在用，这么直接，对，我们脑袋的话其实是有分为，脑袋的话其实是有分为左右两脑，对，左右两边脑，那左边脑的话就是比较属于理性的嘛，对。那右脑的话就是属于比较感性的感性脑，那所以左脑是偏逻辑方，对对对，右脑是偏艺术嘛，艺术，对，是这样子。所以我又想说，那如果是如何让我们的，因为左右脑中间的话，其实有一个最初的神经体叫做胼胝体，胼胝体。对，那如果是说我们的讯息啊，可以在我们的胼胝体啊，再做一些流动，其实是有助于说我们，可以预防失智症，而且就是小朋友的话，也是有助于说提升他们的创造力。那举例来说，好的，举例来说，像是说我们如果是左脑思考，是不是读成？因为这是我的一个客户，也是我一个好朋友，他叫做制作文创屋嘛，哈、那这一边的话，就是有他们的一些服务项目啊，服务项目。如果是左脑思考的话，是不是我们就可以读成 AI 编程，然后美术创意这样子？对，对。那如果是右脑呢？右脑的话，是不是就要读颜色嘛？那右脑颜色的话，妮娜这是要读什么呢？绿、蓝、红、橘。然后橘红蓝绿，哇，所以，妮娜她的右脑，对，右脑强，对，右脑很强，对。只是如果我们在搭配这张，我称作这张是练习卡。练习卡的话，这里有不一样的变化。如果是说这里的话，如果是说文字颜色，依这箭头方向，就表示说这一行要读它的。第一个要读它的文字，就读成 A， 对，然后第二个是要读成颜色蓝，对，那第三个文字是要读成边，对，第四个是颜色，对，橘，对，这各位都好优秀，这好像有点难呢。对，然后练习卡的话也包含说文字颜色，然后转过来的话是颜色文字，然后包含。还有不一样的文字，颜色，还有颜色，文字，就这样子。单看这样简单的一个组，它就有四个可以让我们自己选，就是了。对对 对, 对，有四样，四种不一样的练习。通常这样子，一般的是多少时间可以这样子正常念完？正常时间是，如果是像我们青年人的话，是可以20秒左右。20秒，对，平均时间的话是20秒左右。那我们请我们这边最像青年的人来练习，示范青年人，青年人，我们青年人，我们青年来，好，试试看，不是，还是你是少女，少女，少女。那我们要开始计时喽，一、二、三，绿、哎、红。橙了，等一下，你帮他确认有没有念错。黄、素、快点。蓝、易、不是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字啊？不是颜色。红的，绿、蓝、雪。你看得懂国字吗？等。不是蓝玉黄油，对，结束是吗？出错，40秒。等一下，这个是40秒，40秒是什么？40秒是刚刚老师说一般的20秒，一般的20秒，那这款这个鸟博士是要做什么的？王美手。王美，很适合当台架。王美手真的是我们非常非常有荣幸请完美手的话来做展示。做蛮贵的。对。好，
这一款呢、啊，就是有一个我有一个朋友的话，他在花莲当老师，然后他就问我说，目前的话有什么桌游的话是可以让小朋友如何从玩中的话，然后就知道说，可以做一个生态保育家，对。然后那时候我就在想说，生态保育的话，其实范围是不是很广？嗯，对。那所以我就想说，是不是用一个鸟来做一个范围？哦，对，来做一个范围。所以就是让小朋友的话，其实在玩中，其实就可以学到鸟的一些喜欢吃的食物啊，嗯、还有包括说鸟类这样。对对对。哦，原来如此。你可以稍微考我们一下吗？我觉得你对它好像蛮意志的。真的要接受挑战，有所谓的观察卡啊、哦，观察卡牌，那我就随便就是拿一张观察的卡牌。你好，那我放尊重一点，就是问一下，就是哪一种鸟，它颈部可以旋转270度呢？猫头鹰，我们好，各位都这么优秀，好聪明，大难一点的，我是要来。哪一点的？那我想请问一下，哪一种鸟？认真。它是飞高冠军，最高是可以达到9000米。老鹰、猎鹰、秃鹰、鸟类。我其实刚刚很想说龙。那第二个字是鹅。天鹅。天鹅吗？对，没错。天鹅。老师，你还有一款刚刚有看到，这款是什么啊？就是看到一堆英文字，这样看不懂的英文字，调色盘，调色盘，对，调色盘，那是什么？这个我称它叫做魔法颜料。对，其实就是说让不管是大朋友小朋友的话，就是从玩中的话就可以知道说，很多颜色的话其实是有。颜色不一样的颜色来组合而成的。举例来说，就像是说，就是这黑色嘛，那黑色的话有可能是由橘色和绿色来做组成，那也有可能是橘色和紫色来做组成。就是橘色是一个很脏的颜色，就什么东西混都会变黑色，就很多如此。哦，所以这个也是一款就是富有教学意义的桌游。而且就是说，我觉得教育桌游最主要的话就是说，让小朋友玩中学到某一个教育的领域嘛。其实这对于说小朋友发挥自己的创造力很重要。就是说让他们自己本身的话，也可以说玩了某一些东西，然后就是去可以创造，为自己创造出某一些东西。这如同上一集我们书里面有讲到，就是想象力和观察力它的重要性。是，对对，是这样子。是，对啊，对啊。其实我觉得，如果是可以的话，就是说小朋友啊，他们为自己创造一些属于他们的桌游。那像我现在和我，或是我朋友啊，就是他就是要创作说属于自己的桌游，让小朋友的话会觉得是说来这里的话。因为有自己的桌游的话，他小朋友会觉得更有成就感。小朋友让小朋友自己设计桌游。对对对，而且这桌游的话又是符合他的目前的心智年龄的。对，心智年龄，包括说他的目前的科，就是学校所教的，就这样子不会影响到学业。对，而且的话就是说对于某个学业，对某个课业上的话会更有兴趣。在玩乐中学习的，对，玩乐，对对对，玩乐中学习，学习是这样子。鸟博士太难，鸟博士，我要多看一点书，我要多看一点书。好，老师，那我们刚刚回答这么多问题，你刚刚不是说要给我们对什么东西吗？礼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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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礼物。所以我们。
们这次送的赠品的话，就是左右脑动一动训练工具。好，那老师你愿意给我们几个？就是要直接吗？老师吓死了，吓死大家！老师吓死了，粉丝啊！那我们就是给我们的烧干工程师，十个左右脑动一动，大家一起来烧干吧。好，那如果各位观众朋友们想要获得下面这个礼物的话，那就帮我们回答一个问题，就是呢，哪一种鹅它是鸟类里面飞的最高？然后两个字，然后帮我们留言在我们的下面，对，下面。然后呢，顺便帮我留上你的 email， 然后我们会跟你联络。前十名的话就可以获得这个哦，这个。那个如果有预防失智啊需要的，也可以顺便一下，对。好，谢谢。我没有看，刚刚没有燕子啊，有配对吗？我们这样子有配对吗？不是你，不是你，哎、欸，你急什么？急什么？急什么？哈哈哈哈哈！题五，哦，什么都没有啊，太低了。在哪里？好像脑子被格式化了。不是你，你没想过，对，字都很难。这是什么？喜鹊。不是，没我的字。没了，换我了吗？换他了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麻烦帮我订阅跟按个赞哦，感谢大家。